提到就是说，如果你今天呢、啊，假如说、啊、你，公有云的话啦，其实就这些了啊。你会发现这边 Google 它一堆东西，有没有这些东西？啊，其实我也几乎每个都会特别去使用它，而且用量还蛮大的。像那个 YouTube 啊，YouTube 上面我发现啊，它那个影片其实可以传多少个呢？几乎没有限制，因为我已经传了好几万个影片上去了。对，它都也是还是可以让我继续传，没问题，而且还蛮欢迎我传的，所以我现在很喜欢录影，上课一定要录影。上课如果没有录影，我感觉上课好像少做了什么事情，而且感觉好像我每天哈、哦、都会很喜欢上课，因为我有上课我就会录影，然后有录影的话我就可以上传，然后就会很多人想要等着看我的影片，也不是只有你们哦，你们只是零头而已，好吗？很奇妙的一个感觉哈，就觉得感觉好像学生变多了，感觉好像自己很有名，但实际上不是喜欢这种感觉了哈，但是好像又很这很矛盾的，哦，人就是这样哈，所以 YouTube 感觉起来就是它名称也取得很好啊，You 嘛，Tube 就是电视嘛，你就是电视制作人，你就是演员嘛，你就是导演，哦。所以哦，其实还蛮妙的。我在上面看到很多 YouTuber 是真的非常非常认真，哦，而且年轻人，你说年轻人不努力吗？年轻人是草莓吗？其实倒也不一定，只是说呢，你有没有地方去让他发挥他的热情、他的精力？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哦，你给他对的地方，他就哇发挥得非常的好，哦，你不能说你用以前的框架，哦，你就要像我儿子，我也不希望说他跟我一样啊。因为我们的世界不同嘛，你不可能走我的老路啊，对不对？你走你的路，我走我的路嘛，对不对哈？但是你可能还是要有基本的态度啦，哦。所以像他不太喜欢读书，不过有一天我又带他去书店，结果他居然去拿了一本书来看。我看了一下，他那个书名叫什么？我要当 YouTuber，而且很认真在看哦。OK 哈，所以这啊。反正就顺着他吧，我是觉得我最大的应该是最重要的工作哦，就是帮他找到兴趣就好了。OK 哦，不然的话，你总不能一直说你这样不对，那样不对，不对不对，他永远都不知道哪个是对的。你要跟他讲，你怎么做都对，我都支持你啊，但是你的态度是要对的啦。OK，你不能说很随便啦，哈，你要很认真去做这些事情啊。所以 YouTube 的话，我觉得可以不妨，如果你们没有自己的 YouTube channel 的话，表示哈、哦、你是活在过去的人。别跟我讲太严重，真的哦，如果你没有一个 YouTube 频道的话，你凭什么说你是现代人？对不对哈、哦？而且年轻人都非常喜欢 YouTube，你虽然现在小朋友哪一个不看 YouTube？电视可以不要了，但是不能没有 YouTube 吧？对不对哈、哦？因为我现在最头痛的就是小朋友太喜欢看 YouTube 了，所以啊，小朋友是不是说应该要做很多的分类保护啦？所以应该 YouTube 要做很多工作，只是说政府有没有介入做这件事情？因为现在小朋友眼球关注 YouTube 的时间实在太多了。OK，另外的话就是那个云端硬碟，这也是一样。里面的话什么东西可以放？像我目前呢、哦。的容量是2 TB 啦，哈，那这2 TB 我不知道有没有跟各位讲过，其实是免费给我的，是 Google 免费给我用。那为什么它会免费给我用呢？因为哈、哦，我的 Google 地图有没有上面呢分享了太多的东西了，就是 Google 地图上面的话有个叫做你的贡献嘛，那我的贡献度了哈、哦，已经达到了差一级就是最高级了。就已经快要顶天了，但我不知道顶天之后会怎么样，会不会又来一个顶天，又这样的冲？哦，目前我是没有试过了啊，不过我已经很认真的。那这到底怎么分数？就很简单嘛，反正你就分享啊，比如说你分享一张相片多少分，你分享一张一个影片多少分，然后你分享一个评论多少分，你打一个分数等等，它都会有分数嘛。那其实我累积还蛮多的。哦，那我觉得觉得不可思议的是说，像我这些影片啊，这些相片哦，观看次数其实居然有。
3000多万的观看我的相片的次数，对，所以我让我觉得哦，哎，我还蛮喜欢拍照的。就是有的时候，其实为什么我会很喜欢出去旅行？因为我旅行才有拍照，有拍照才能上传，感觉有点像我在玩游戏一样。对，然后就可以分享一些心得，让我更有动力说我要走出去。不然的话，有时候我 走出去我没有气，所以有时候其实好像到底我是为什么要走出去？感觉好像我是为了要分享我的，好像本末倒置了啊。不过因为毕竟说他有帮我做一些这个哈，这个分享的动作，我觉得好像有点刷存在感的，好那个好。所以里面的话其实还蛮多东西的，然后评论啊，其实我蛮喜欢，也不是刻意评论的哈，就是反正就是会评论啊，所以我的行踪其实也会暴露在这上面，但因为我觉得好像也没什么隐私啦，所以我就哦就会写一些东西，甚至我会分享什么，像有时候在，因为我女儿比较早下课嘛，她国小哦，然后她就会到，她最喜欢去 Seven 嘛哈，因为她是那个好像是他们的乐园一样哦，然后刚好呢，我很喜欢做那个资源回收啦。所以最近那个家里有很多那个废电子，本来要回收掉的，后来发现呢，原来呢拿去 Seven 哈，哎，500公克还可以换11块，结果我们就2.5公斤哎，我们累积这么多，那顺便也可以吧，可以那个有没有这么多一桶哎，大概累积了1-2年的旧电池废电池，哎，居然可以换了55块，然后我就帮他买了他喜欢喝这个东西。哦，刚刚好，对不对？我不花钱，然后又可以资源回收，感觉还蛮好的。哦，好，那这里面的话其实有很多啦，每天就有点像好像在自己做记，自己写日记一样。哦，分享自己的，好吧，这是拍拍照了哈，其实就这样。OK， 那其实我从以前一直就很喜欢拍照。OK， 好，所以大学的时候就参加那个摄影社。那以前也担任过那个校园的摄影记者，然后兼那个编辑工作，哦，所以以前也很喜欢写东西，哦，然后其实那你想说这些东西能够赚多少钱？对，讲到钱就心酸了，其实当然也不是为了赚钱嘛，对，这其实就是想做一点事情而已啦，就大概是这样哈。所以这部分的话呢，其实，额外的，请各位就是回去啊，也许可以试试看这些相关的东西。那下一次上课的话，因为今天可能时间的关，下一次的话我们就从0604这部分开始。但是请各位注意一下，因为网页的格式啊太复杂了，所以呢回去请各位先看一下这两个连接，一个是 HTML 基础，或者是说你们可以去买一些跟 HTML 相关的书籍来阅读。什么叫 HTML 语言？哦，那它结构是什么？其实我因为我觉得这个网页哦已经帮你们整理的相当的详细。里面的话到底是什么？有没有？它哇写的很详细，而且哦我觉得它没有什么废话。有些书写的其实一堆废话哦，那看半天还不知道重点在哪里。那它主要而且还图告诉你这个东西的话是什么一个 tag。有没有？就是它的标签，里面的话就是 content 啊。这个整个它有一个英文名称叫 element， 对 ，element 就是它的什么？应该翻译成什么？元素啦，对吧 ？OK， 好，反正就是一个 element。OK， 好。然后另外的话还有所谓的属性，有没有？在这里面的话 ，P 是它的 tag 标签，它的属性的话像 class， 有没有？它的类别叫什么 ？attribute。其实 attribute 就属性啊，或者刚刚有看到一个 properties 啊 ，property 也是属性，其实是同义词啦。OK， 就是什么样它里面的啊这个属性，那怎么翻译呢？这个哈，好，那底下的话，请各位哈回去稍微阅读一下，什么叫做 HTML， 这个是第一个连接。第二个连接的话呢，就是在底下这边有一个叫做 W3 School， 那实际上这个是有一个英文的。网站，只是说英文的网站哦，对各位来说啊，全英文的，
阅读上我怕会有很多的负担啊，所以我就找了一个山寨版，我不知道跟 WSGO 有没有啊，这个是 W3， 原来的名称是没有点 CN， 然后后面的话叫 WSGO 加 S，Scores， 这个是原来的那个英文的网站，哦啊，刚刚那个不知道是不是山寨了哈，那里面的话呢，该有都有 HTML， 有没有？所以呢，现在就开始学习，而且它是一节一节的。什么叫啊？亲自试一下，甚至哦，它会提供给你一个地方，可以让你敲一些程式，哦，然后里面也许就把这些呢全部都稍微阅读一下。那最后甚至哦，它底下有一个什么呢？开始 HTML 测验，就是你把上面全部做完之后啊，这边有一些题目。总共会有20道题目，哦，那你就，现在开始测验吧，哦，啊，如果说你假设啦，上面全部都看完了，那你也都了解了，其实底下应该可以知道答案啦 ，OK， 最好是都知道了，因为这相关的东西尽量了解。那再来，我们下一次上课的话，再来讲爬虫哦，可能会比较容易一些些，哦 ，OK， 所以请各位哈，哦，回去先试着了解一下0604的这两个哈，哦，两个部分呢，尤其是什么叫 HTML， 什么叫 CSS， 哦，大概知道一下。那下一次的话呢，我们再针对啊，哦，HTML 标签去抓取我们要的资料位置，好，哦，按部就班的跟各位说明，只要你掌握一些要诀啊，其实要爬资料并不是那么困难的事情。OK， 哦，试一下哦。